Let's go。我叫陈美玲，我穿我爱的，我做我要的，365天，全天不打烊。身为高材生，我什么都会参与，品学兼优，简称完美。不是，我就是聪明啊，怎么样？是王力宏。这会是最棒的一年，没人可以阻挡我。All right。妹妹，早餐好喽。好。你还好吗？我是丑八怪哈！不要过来，走开！啊，怎么那么快？你说什么？传说中，我们的祖先有着神秘的血统，你是在开玩笑吗？这在我们家族是很常见的。哦，好可爱！我也很喜欢一条尾巴。哦不，我们爱你。我们都在。你变回来了。冷静啊，笑啊。Abby， 打一下。你知道你这样拖跑出去很危险吗？到时候被抓走怎么办？Oh my！大家都说我是 perfect 美美，但或许我喜欢现在的自己。妈宝。